豆浆经常喝，但是很少有人知道，加上它还能润肺化痰，预防感冒，堪称天然止咳剂。今天和大家分享做法：黄豆淘洗一遍，加清水浸泡4小时以上，冬天泡1夜，更能泡开泡透。泡好的黄豆出浆率更高。雪梨1个，去皮后切成小块。雪梨具有很好的化痰止咳润肺的功效，吃雪梨还对感冒发烧、咳嗽、浓痰等症状起缓解作用。这里有130克黄豆，把黄豆和梨块倒入破壁机中，倒入1000毫升清水，黄豆和水的比例是1:8或1:10，放入1勺冰糖增加甜度，边加热边破壁。清甜香浓的雪梨豆浆就做好了。雪梨豆浆同时有增强润肺止咳作用，可治疗小儿肺燥咳嗽、干咳无痰等症，家里孩子咳嗽可以试一试。